愛情最迷人的階段，莫過於初識時的天雷勾動地火，一個眼神就讓人心跳加速，一次觸碰就令人全身戰。這種強烈的激情，讓無數人為愛痴狂，甚至甘願飛蛾撲火。但激情就像絢爛的煙花，燃燒時璀璨奪目，熄滅後卻可能只如灰燼。為什麼情人之間的激情如此熾熱，卻又如此短暫？我們能否讓這份熾熱延續，還是只能眼睜睜看住它冷卻？激情的魔力源於人類最原始的生理與心理機制。當我們陷入熱戀，大腦會瘋狂分泌多巴胺，這種快樂激素讓人如痴如醉，甚至像染上毒癮一般無法自拔。科學研究發現，熱戀時的大腦活動與吸毒時的反應極為相似。我們不是在愛一個人，而是在渴望那個人。這種渴望會讓人忽略對方的缺點，甚至將對方完美化。TA 就是命中定的靈魂伴侶，而正是這種未知與不確定，讓激情愈發強烈。就像一場冒險，越是充滿挑戰，越是讓人欲罷不能。然而，激情注定難以持久。隨住時間推移，大腦會對多巴胺的刺激產生耐受性，就像喝咖啡的人需要越來越濃的咖啡因才能提神一樣。戀人之間也需要更強的刺激才能找回最初的悸動。更現實的是，當兩個人從風花雪月步入柴米油鹽，神秘感逐漸被熟悉感取代，理想化的濾鏡也會慢慢破碎。那些曾經讓人心動的特質，可能變成日常生活中的摩擦點。激情退去後，許多人會困惑：我們是不是不愛了？其實愛並沒有消失，只是換了一種形式存在。要讓激情長久燃燒，關鍵不在於強行維持熱戀狀態，而是學會在平淡中創造新的火花。保持神秘感是其中之一，偶爾的驚喜、短暫的分別，甚至適度的不確定性，都能重新激活大腦的興奮感。但更重要的是，讓激情化為更深層的親密。當你們能分享內心最真實的恐懼與夢想，當你們能一起面對生活的挑戰，激情就不再只是生理反應，而是一種靈魂的共鳴。身體接觸同樣不可忽視，一個簡單的擁抱，一次深情的凝視，都能讓愛的溫度持續。激情的最終歸宿不是熄滅，而是轉化。它可能從熾熱的火焰變成溫暖的爐火，不再燙手，卻能長久地提供熱量。真正成熟的愛情，不是永遠停留在心跳加速的階段，而是在激情退去後，依然選擇與對方並肩前行。如果你們能在熟悉中找到新鮮，在平淡中創造浪漫，那麼即使最初的狂熱退去，你們依然能擁有比激情更珍貴的東西，一種經得起時間考驗的深刻的聯結。